其他东西我以后回来拿。你好，林恩。我只是想看看你，看你怎么样。我很好。林恩，别那么敌视我，我看上去像个坏人吗？听证会明天举行，我知道你的压力挺大，谁遇到这种麻烦都受不了。我只想知道你是否想过朗也会受很大的压力。不错，他是个任性的年轻人，可能会有判断失误的时候。判断失误？你是指强奸吗？听我说，林恩，你要理智些。我是说朗库伯，依我看他不需要强奸什么人。请你走开，都走开。不知道你是否知道这个年轻人有多重要，不仅对于球队，甚至对于全校。他是比赛座无虚席，他给学校带来了很大的收益，这些钱可以用来买图书，发奖学金。你不是也享受了一部分奖学金吗？即使他有错，难道非要毁了他一生？为什么非要损害学校的声誉呢？损害学校声誉的不是我，教练。朗库伯强奸了我，有损于学校的是他。你为什么不把这番大道理和他讲讲？你听着，没有人能伤害我的队员，没人。女生小姐，既然你卷入了这场听证会，从此你就别指望在学校会有好日子过了。我看你最好还是放聪明一点。嗨，亲爱的，感觉怎么样？我吓得要死。好了，现在要保持镇静，不要受任何干扰。谁来做决定呢？由学生代表、教职工和院长组成，院长做最后决定。你们能来我真高兴。你以为我们会把你丢在这儿不管？我们到这儿简直是个奇迹，我们怎么也找不到这座楼。你爸爸说什么也不问路，男人为什么都这样？他们从不愿意问路，真搞不懂。你有完没完？对不起，你还好吗？我们打算给你带早点来，可不知道他们让不让在这儿吃。你好，比尔。那人是谁？像个律师。老还有律师？我不知道。可以，律师不允许讲话和提问，不过显示实力而已，目的是吓唬你。还真有效。除了他的品行证人，谁也不许发言。你就照实说，记住林，你知道自己是对的。他是自愿到我房间来的，他知道我们要干什么。这不属实。还有两次他主动找我，一次在聚会时，还有一次在图书馆楼前。他撒谎，是他找的我。他甚至故意把球往我头上扔，引起我的注意。你认为他在向你调情？是的。那么你为什么陪他去他的房间呢？当时我并没意识到，直到后来才想到。另外他说我的女友美兰妮马上也来。你看见他没在，为什么没有离开呢？你们为什么光问我这些问题？怎么不问他为什么撒谎说美兰妮要来呢？听着，
我要走，可他不让，他把我扔到床上，让我动弹不得。你们为什么不问他呢？你身上有没有擦伤或碰伤呢？好像没有。你被迫进行性交，然而身上却没有搏动过的伤痕。此外，你在三天后才报告这件事情。是的，但是……谢谢。浪是我最好的朋友，他为人慷慨大度，讲义气，他绝不会做这种事，也没有必要这么做。你们知道这个女孩，她并不是天使。你认识麦根的小姐吗？我认识，认识，全队都认识她。这是什么意思？我想告诉你们，我也和她有过两次关系。撒谎！你是个骗子！有一次和希腊裤子球队比赛完，他在停车场碰到了我，我们一起就回到了我的房间。他是自愿的吧？当然。我是从刀哥那听说他的，刀哥说我可以经常给他打电话，他挺有味的。果真如此。麦肯纳小姐，你还想说什么？你们在这听到的全是谎言。库珀先生，首先我想对您和专门小组抽出时间主持公道表示感谢，我因此有机会替自己辩护。有一件事我想说明一下，我本不愿意把它公布于众，但是林恩的确承认那天晚上他喝了酒。你在诽谤我！在研讨会上我就喝了一口，就一口。他说他觉着有些头晕，还有喝酒会使他更浪漫。对不起，我把这件事说出来。什么时候才有结果？林恩没说，可能一天也可能一周。瞧你瘦的皮包骨，你不是吃那些减肥食品吃的吧？你以为怎么样？瞧瞧他们这儿的伙食。听证会的情况怎么样？你的工作怎么样，爸爸？我打算离开装卸码头，我的力气不比从前了，那种工作会把我变成一个老头。哦，宝贝儿，别哭。发生了什么？他们在那儿干什么来着？他们把事情弄得看上去都是我的错，好像是我主动的。他们歪曲事实，人人都说谎。我真不敢相信人们怎么会这样。更糟的是，他们要以在校园喝酒为名处分我。你喝了吗？你也这样看我。可是每一次听到的都不一样。开始听说是在他的房间，现在又说你喝了酒。你什么时候学会喝酒？他们要是不提，我根本就没想到喝酒这事儿。这算什么事儿？要是不算事，他们怎么会处分你呀？听着，我不需要任何人指责我，这是我的不幸，责任不在我而在他。我还以为我的父母会支持我呢。林恩，等等。妈，对不起，让你们跟着受累，就当没这回事吧。他只是替你担心孩子，只是不知怎么说好，不过如此。我也担心，你好像变了，你不再是当初我们送你来这的女孩了。是的，我学到了很多。
这种事我们难以接受，孩子。我是说，我们像你这个年纪很少发生这种事，而这才是我们真正担心的。这个女生宿舍，这种离奇的加州生活，你要这些干嘛？为什么不回纽约去？那更安全些。你可以和我们一起回去，你可以在纽约上医学院，或者上不上都行，就当个护士。回家吧，我们住在一起，你不用为吃住担心，会有人照顾你。妈，我不知道，我现在什么也不知道。你不用现在就决定，你先进来吃点东西，好吗？嘿，伙计，借个火。我不吸烟，吸烟不好。教你掺和朗的事。对了，笔记，真是对不起。啊，没关系，只不过是明天要考试。但愿这对你有所帮助。我还没复印呢。什么要考试？天哪！听证会的事我都听说了，真替你难过。人人都在议论此事，真是太不公平了。有什么办法呢？是啊。你还是先拿着吧，我已经复习的差不多了。不，别这样。真的，这样你好临阵磨刀，对付明天的考试。谢谢。真高兴你能从容地应付这些，我可没这个勇气。请进。简直难以置信，强奸无证据还要处分我喝酒。瑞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很简单，我的上下嘴唇撕裂，右眼挫伤，眼睑有水肿，并扩展到颧骨和额部。是谁干的？深夜陌生人。别废话，瑞克，告诉我发生了什么。我碍了他们的事儿，让他们难堪了。是狼干的。管他谁干的，我不是还健在吗？明天还要去参加考试吗？还能要求什么呢？就是他，是他干的。不，不是他，他没亲自来，是球队的几个马前卒。我猜是报复。这帮狗东西，瞧，现在医药的作用真神奇，我有点挺不住了。我得闭一会儿眼睛，好吗？很疼吗？哦，不瞒你说，连喘气都疼。瑞克，真对不起，都是因为我。对不起。
为你能为所欲为的害人是吗？什么？你以为你可以任意伤害我瑞克甚至美兰妮而不负任何责任？等着瞧吧，你休想。我以为我和你的事就此一了结，你干嘛？你这混蛋，你将受到惩罚，听明白了吗？你休想这么蒙混过关，我要让你偿还。我不是不同情你，也不是不相信你，而是这种案例我见得多了。告诉你吧，比你强的人都拿着没办法。但是我说的不是其他案例，我在说我自己。林儿，熟人强奸在所有性犯罪中最少报告，最难澄清，也是最难处理的。定罪是绝对不可能的。简单的道理是，大多数陪审员都觉得，如果在一个妇女身上没有明显的伤痕，就不可能是被迫与人发生性关系。你也这么认为？我们不是在讲我以为怎样或觉得怎么样，我们说的是陪审团。类似的案件我有无数个，我不敢保证这个能打赢。所以你不想站在弱者一边是吗？我知道你在气头上。先不谈这个林恩，你不知道陪审团要用你的话去驳倒他，这是关键。可是他们凭什么要相信你呢？为什么不相信我？如果我被持枪抢劫或行凶抢劫，我的话就足够了。如果这样做会有什么样的后果，对此你真的清楚吗？我在学校听证会上已经领教过了。不，你没有。和正式起诉相比，那不算什么。就算他们不听信球员与你发生性关系的证词，法庭不接受这些，但都是抹不掉的。他们会以此抨击你，你为什么要使自己蒙受不白之冤呢？因为我必须采取行动，这是任何其他人都代替不了的。我是地区助理法官罗姆森，我需要一张逮捕证。学校的名气在于它的传统。对于这所大学，橄榄球是传统之一，也是唯一的传统。这所大学近50年来培养的球星比西海岸任何一所学校都多。现在我比任何人都希望看到正义被伸张，但是你应该清楚这种刑事诉讼的影响，那是非常之大的。麦克纳先生，无论对学校、对朗，还是潜在对你的女儿，都是如此。对我女儿？让我们说句男人之间的实话。首先，我承认朗库伯是个好感情用事的年轻人，像其他同龄人一样，经不起异性的诱惑。但是难道就因为一个可能的误会，他的一生就应该被断送吗？他就要背一辈子的黑锅吗？但是林恩说这个男孩强迫他，这是一种什么行为呢？麦克纳先生，我和年轻人打了一辈子交道，凭经验而论，感情经常会对过去的事产生误解，有些事当时看是正确的，现在看却是错误的。哈蒙德先生，我和我女儿也打了一辈子交道，林恩不会撒谎和捏造，我也是凭经验而论的。要是没有别的事，我该去看我妻子了。那好，还有另外一件事请莱恩考虑一下。医学院校注重每一个申请者各方面的品质，他们很看重推荐信。那些推荐信有时起着举足轻重的作用，这些仅供参考。你知道我把女儿送到这里是为了让他尝试一下我所没有体验过的美好事情。为了能到这里，我们不知付出了多少汗水，但是你这种人是不会理解这些的。你以为把孩子送到这么远的地方容易吗？但是我们认为也许离开布鲁克林对他有好处，
在这里安全，也许能得到很好的照顾，然而却发生了这种事，是你的一个学生对我女儿干的。我们找你主持正义，可相反你却拐弯抹角的说成似乎全是他的错。我不同意你的说法，绝不同意。我只是把他对我说的话告诉你。爸爸，别说了。他说林恩会受到伤害，会产生不良后果，对他不好。林恩，你应该听你爸爸的，你总不想为这事伤害自己。我已经受伤害了。还嫌不够？你们看不出哈蒙德的用意吗？他根本不关心我或你们，他只关心球队和球队带来的钱。他有一支强队想保住他。别让他们把你当傻瓜对待，爸爸。哼，谁也别想把我们当傻瓜，包括你，别忘了这个校长他大权在握，你让我怎么办？我让你站在我一边，他是大权在握，但并不说明他就是对的。我是你女儿，这更说明问题。我希望你支持我，哪怕就这一次。不能这样对你父亲讲话，不能。他怎么没支持你了？你以为你是怎么到这里的？指望你那点奖学金就够了吗？他为了你像狗一样工作，他每一天都在支持着你，明白吗？别提这些，艾米丽，这些孩子哪知道。对不起爸爸，我没想伤害你，对不起。我实在搞不懂，真的，我实在无法理解这些。我是说你是我女儿对吧？我把你送到这里，可是他们这样对你，还有他们跟我说这样甚至会影响你上医学院。也许你们不必再想着上医学院的事了。